这歌很香，我们先来听一下好了，听个30秒，我们再开始。到后面的时候，我会有刷手刷的快速方法，这是我自己的方法啦，好不好？有两种啊。那我们先听个音乐，待会就开始了。好啦，各位，歌是不是很快啊？很好听啊。这边我先自己先刷一波好不好？那这边我们给它快转一下。刚那边刷好，我们现在再用另外一个方式。这是一个叫做同步的。你只要操作一个模拟器，其他三个基本上它就跟着一起动了。这个方法也是可以的，可是我后面还有更重要的，好不好？这是日版的时候，台版出的时候我们也会一起玩。那我有个群组，基本上 LINE 目前有220几个人吧，220多个。那在这个影片的下方资讯，我会留下我的 LINE。 那如果说你们想一起讨论的话，也可以一起进来，大家一起讨论好不好？那这边我给它快转一下，这边还在快转中。那别忘记帮我订阅并开启小铃铛哦，感谢你们哦。那这边结束之后，我们就到设定里面找一个应用程式，然后把它拉下来一点。你就找你自己这个游戏，那储存空间，这刚刚我已经清除过了。那如果你们还没有清除的话，再重新清除一次，然后再进去这个游戏里面，基本上就可以再刷一次，这样就没有问题了，就是这么简单。那这个就是我自己刷的2副牌了。好啦，各位，今影片就到这边啦。那如果说想要加入我的LINE群，大家在资讯里面看就可以了。那我们下次见啦，各位，拜拜。